感谢 NX300H 车友来电更换 SM 雨刷细胶条。我们要喷水式刷，原本来的时候，比如说刷不干净，然后白雾很重。那现在更换完我们的 SM 雨刷细胶条之后，我们现在来喷水。现在没有白雾，那刷也很透彻干净。大哥 OK 吗 ？OK，车主反应 OK，谢谢。